嗨，亲爱的书友们，欢迎来到书海时光，一个为你每日推荐好书的心灵驿站。赶快关注我们，一起畅游书海，让阅读点亮每一天的精彩。今天我要向大家介绍一本极具启发性的书《我们为什么生病》。这本书的作者是伦道夫·埃蒙尼斯和乔治 ·C. 威廉斯，他们都是杰出的生物学家和进化医学领域的先锋人物。尼斯曾担任美国国家科学院医学研究所主席，在进化生物学和医学的交叉领域有着卓越的贡献。威廉斯则是进化生物学的巨匠，他的研究为理解生物进化机制提供了全新的视角。这两位大师携手合作，撰写了《我们为什么生病》这本书，为我们打开了一扇通往理解疾病奥秘的新大门。这本书的价值不可估量，它就像是一把神奇的钥匙，能够开启我们对于疾病认知的新纪元。在我们日常生活中，疾病无处不在，从常见的感冒到复杂的心血管疾病、癌症等，它们无时无刻不在影响着我们的生活质量和寿命。然而，我们往往只是被动地接受治疗，却很少深入思考疾病背后的真正原因。我们为什么生病这本书将彻底改变我们的这种思维模式。它让我们明白，疾病并非是毫无缘由的偶然事件，而是有着深刻的进化根源。通过理解这些根源，我们不仅能更好地预防疾病，更能在面对疾病时采取更有效的应对策略。这本书将对我们的健康观念产生革命性的影响，它将引导我们从一个全新的角度去审视自己和家人的健康，为我们开启一条通往更健康生活的智慧之路。在这里，我想先问大家一个问题：我们为什么会长癌？癌症这个令人闻风丧胆的疾病，似乎总是毫无预兆地出现在我们的生活中，让无数家庭陷入痛苦和绝望之中。但大家有没有想过，癌症的存在是否在某种程度上与我们的进化历程有关呢？让我们来看看著名演员安吉丽娜·朱莉的故事。朱莉通过基因检测发现自己携带一种会增加乳腺癌和卵巢癌风险的基因突变。考虑到家族中有亲人因癌症离世，她毅然决定进行预防性乳腺切除术。这一举动在当时引起了轩然大波，但同时也引发了人们对于疾病预防和基因与疾病关系的深入思考。从这个故事中我们可以看出，疾病与我们的身体机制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而我们为什么生病这本书将深入剖析这些联系，为我们解答类似癌症这样的疾病为何会存在，以及我们该如何应对。防御机制与疾病。在我们为什么生病中，一个重要的概念就是我们的身体拥有强大的防御机制，而这些防御机制在很多时候是疾病产生的原因之一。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就像是一个训练有素的军队，时刻准备着抵御外敌入侵。然而，这个军队有时候会过度反应，或者在识别敌人时出现错误，从而导致自身免疫性疾病等问题。例如，常见的过敏反应就是免疫系统对一些无害物质如花粉、尘螨等产生过度反应的结果。我们的身体在进化过程中，为了生存下来，发展出了这些复杂的防御机制，但这些机制并非完美无缺。从进化角度来看，防御机制的存在是为了提高我们的生存和繁殖几率。在原始环境中，感染、伤害等威胁无处不在，快速而强烈的免疫反应能够在一定程度上保护我们免受这些威胁的侵害。比如，当我们的身体受到细菌感染时，免疫系统会迅速启动，发热就是一种防御机制。发热可以提高身体温度，抑制细菌的生长繁殖，为免疫细胞发挥作用创造更有利的条件。然而，这种防御机制在现代环境中可能会带来一些问题，因为现代生活方式和环境与原始时代大不相同，一些原本无害的物质可能会被免疫系统误认为是威胁，从而引发过敏反应。同时，过度的免疫反应也可能对身体自身组织造成损伤，导致自身免疫性疾病。了解防御机制与疾病的关系，对于我们预防和治疗疾病有着重要意义。在预防方面，我们可以通过避免接触一些已知的过敏源来减少过敏反应的发生。例如，对于花粉过敏的人来说，在花粉季节尽量减少户外活动，或者佩戴口罩等防护用品，可以有效降低过敏症状的发作频率。在治疗方面，对于自身免疫性疾病，医生可以采用免疫抑制疗法来控制免疫系统的过度反应。比如，对于类风湿性关节炎患者，使用免疫抑制剂可以减轻关节炎症，缓解疼痛，改善患者的生活质量。通过理解防御机制，我们能够更好地与医生合作，制定更合理的治疗方案，同时也能在日常生活中采取更有效的预防措施。书中提到，我们的免疫系统是一个充满智慧的复杂网络，它在保护我们的同时，也可能会误伤自己。这句话深刻地揭示了防御机制的双刃剑特性。我们需要认识到这一点，才能更好地利用和调节我们的防御机制。基因与疾病。基因在疾病的发生中扮演着至关重要的角色。基因是我们身体的基本遗传信息编码，它们决定了我们身体的许多特征，包括对某些疾病的易感性。有些疾病是单基因遗传病，如镰状细胞贫血，这种疾病是由于编码血红蛋白的基因发生突变引起的。而更多的疾病则是多基因遗传病，例如糖尿病、高血压等。这些疾病的发生是多个基因与环境因素相互作用的结果。
从进化角度分析，基因的变异是生物进化的动力之一。在漫长的进化过程中，基因的变异使得生物能够适应不断变化的环境。但是，一些基因变异在特定的环境条件下可能会增加患病的风险。比如，在古代，携带某些基因变异的人可能因为在食物匮乏的环境下对能量储存能力更强而具有生存优势，但这种基因变异在现代食物丰富的环境下却可能增加患糖尿病的风险。这是因为在现代环境下，过度的能量储存容易导致肥胖，进而引发胰岛素抵抗，最终导致糖尿病。了解基因与疾病的关系，对于疾病的预防和个性化治疗有着巨大的价值。在预防方面，通过基因检测，我们可以了解自己是否携带某些易感基因，从而采取相应的预防措施。例如，对于携带乳腺癌易感基因的人，可以加强乳腺癌的筛查频率，或者在必要时采取预防性手术。在治疗方面，基因信息可以帮助医生制定个性化的治疗方案。比如，对于一些癌症患者，根据基因检测结果，可以选择更适合的化疗药物或者靶向治疗药物，提高治疗效果，减少副作用。通过理解基因与疾病的关系，我们能够更精准地管理自己的健康。书中有一段关于基因与疾病的描述，基因是我们生命的蓝图，但这个蓝图并非一成不变，它与环境因素相互交织，共同影响着我们的健康。这提醒我们，基因只是疾病发生的一个方面，我们不能忽视环境因素的作用。3. 感染与疾病。感染是导致疾病的一个重要因素。在我们的生活中，细菌、病毒、寄生虫等微生物无处不在，它们时刻都在寻找机会入侵我们的身体，引发感染。感染性疾病种类繁多，从常见的感冒到严重的传染病，如艾滋病、疟疾等，都给人类健康带来了巨大威胁。从进化角度来看，微生物与人类之间存在着一种复杂的共生与对抗关系。在进化过程中，微生物为了生存和繁殖，不断地进化出新的感染机制，而我们的身体也在进化出相应的防御机制来抵御微生物的入侵。例如，病毒进入人体后，会利用人体细胞进行复制，而我们的免疫系统会识别被病毒感染的细胞，并将其清除。然而，一些微生物具有强大的适应能力，它们能够不断变异，逃避我们的免疫防御。比如，流感病毒每年都会发生变异，使得我们每年都需要接种新的流感疫苗。对于感染性疾病的防治，预防是关键。我们可以通过保持良好的个人卫生习惯，如勤洗手、避免接触感染源等，来降低感染的风险。在治疗方面，对于细菌感染，使用抗生素是常见的治疗方法。但需要注意的是，抗生素的滥用会导致细菌耐药性的产生，因此，在使用抗生素时，必须严格遵循医生的建议。对于病毒感染，目前许多抗病毒药物还在不断研发和完善中。例如，对于艾滋病患者，抗逆转录病毒治疗 ART 可以有效地控制病毒复制，延缓疾病进展，提高患者的生活质量。通过理解感染与疾病的关系，我们能够更有效地预防和治疗感染性疾病。书中提到，微生物是我们生活中看不见的敌人，但也是我们生态系统的一部分。这让我们明白，在与感染性疾病做斗争的过程中，我们需要找到一个平衡，既要保护自己的健康，又要维持生态平衡。4. 环境与疾病。环境因素对疾病的发生有着深远的影响。我们所处的自然环境和社会环境都在不断地影响着我们的健康。例如，空气污染、水污染、气候变化等自然环境因素，以及工作压力、生活方式、社会关系等社会环境因素，都可能成为疾病发生的诱因。从进化角度讲，人类在适应环境的过程中，身体机制也在不断调整。然而，现代环境的变化速度远远超过了我们身体进化的速度。比如，空气污染中的有害物质会对我们的呼吸系统造成损害，增加患呼吸道疾病的风险。在社会环境中，长期的工作压力会导致身体内分泌紊乱，引发一系列健康问题，如失眠、焦虑、抑郁等，甚至可能增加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为了减少环境因素对健康的影响，我们可以采取多种措施。在自然环境方面，改善空气质量、加强水资源的保护和控制是重要的措施。例如，减少汽车尾气排放，推广清洁能源的使用可以有效改善空气质量。在社会环境方面，我们可以通过调整生活方式来缓解工作压力，如合理安排工作时间，进行适当的运动和休闲活动。同时，建立良好的人际关系也有助于减轻心理压力。通过理解环境与疾病的关系，我们能够更好地保护自己和家人的健康。书中有一段关于环境与疾病的阐述，我们生活在一个不断变化的环境中，而这些变化正以前所未有的速度影响着我们的健康。这提醒我们要时刻关注环境变化对健康的影响，并积极采取措施应对。5. 文化与疾病。文化因素也在疾病的发生和治疗中起着重要作用。不同的文化背景对疾病有着不同的认知和理解，这些认知和理解会影响人们对疾病的态度和行为。例如，在一些文化中，对某些疾病的污名化会导致患者隐瞒病情，延误治疗。
同时，文化的差异也会影响医疗服务的提供和利用。从进化角度看，文化是人类的独特特征之一，它在人类社会发展过程中逐渐形成并发展。在不同的文化背景下，人们对健康的观念和价值观各不相同。比如，在某些文化中，传统的治疗方法可能更受重视，而在另一些文化中，现代医学可能占据主导地位。这种文化差异会影响人们对疾病的认知和治疗方式的选择。例如，在一些亚洲文化中，中医中药被广泛接受，而在西方文化中，西医西药则更为普及。在疾病防治中，我们需要尊重文化差异，并利用文化因素来促进健康。在医疗服务方面，医疗机构可以提供多元文化的医疗服务，尊重不同文化背景患者的信仰和习俗。例如，在提供医疗服务时，可以考虑患者的文化背景，提供相应的语言翻译服务，或者在病房布置上考虑文化因素。同时，通过文化教育，可以改变人们对某些疾病的负面认知。例如，通过宣传和教育，可以减少对精神疾病的污名化，让患者更愿意寻求治疗。通过理解文化与疾病的关系，我们能够提供更人性化的医疗服务，促进健康公平。书中提到，文化是我们看待世界的方式，它在很大程度上影响着我们对疾病的态度和治疗选择。这让我们意识到，在全球化的今天，跨文化的理解和交流对于疾病防治至关重要。行为与疾病。行为因素是影响疾病发生的重要因素之一。我们的日常行为，包括饮食习惯、运动习惯、睡眠习惯等，都与疾病的发生密切相关。从进化角度来看，人类的行为模式是为了适应过去的环境而形成的，但在现代社会中，一些行为习惯已经不再适应。例如，在过去，人类为了生存，需要大量摄入高热量的食物以储存能量，而在现代，食物供应充足，这种高热量饮食的习惯却容易导致肥胖，进而引发各种疾病，如糖尿病、心血管疾病等。改变不良的行为习惯对于预防疾病至关重要。在饮食习惯方面，我们可以减少高热量、高脂肪、高糖分食物的摄入，增加蔬菜、水果和全谷物的比例。例如，多吃蔬菜水果可以提供丰富的维生素、矿物质和膳食纤维，有助于降低患癌症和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在运动习惯方面，规律的运动可以增强心肺功能、提高免疫力、调节体重等。每周至少进行150分钟的中等强度有氧运动，如快走、游泳等，可以有效降低患慢性疾病的风险。在睡眠习惯方面，保证充足的睡眠对于身体健康至关重要。充足的睡眠有助于身体修复和恢复，维持正常的生理功能。通过改变行为习惯，我们可以降低患疾病的风险，提高生活质量。书中有一段关于行为与疾病的论述，我们的行为就像是一把双刃剑，既可以成为健康的守护者，也可以成为疾病的制造者。这让我们明白改变行为习惯对于维护健康的重要性。总之，我们为什么生病这本书为我们深入理解疾病提供了全新的视角。它从进化医学的角度出发，阐述了防御机制、基因、感染、环境、文化和行为等因素与疾病的关系。这本书的核心内容是让我们认识到，疾病并非是孤立存在的现象，而是与我们的身体机制、生活方式和环境因素紧密相连。通过理解这些因素，我们可以更好地预防和治疗疾病，为自己和家人的健康保驾护航。